袍多好。你没戴手套啊妈？我拿手套呢，搁哪儿了忘了。缺你。今天这踩着小黄蘑菇吧，有都是你还好瞅。这个能看着。嗯呐。不是。这应该是有我踩黄的。踩黄你愿踩的不愿踩黑的。是吗？看这小黄膜。哎呀，我他大的咋样？挑好的踩。看、啊，这个是不少哈、啊，今天妈。啊，还行，我还走了。这也大。啊？呀，小龙踩这点挺好。我们又来采蘑菇来了，今天我妈来了，今天是小黄蘑菇，那小灰蘑菇我们不采了，这小黄蘑菇可好的了，就是少点，反正慢慢找。多好。这个草壳湿乎，这块蘑菇就大点哈。不大，蘑菇也湿啊。呀，你还干上。嗯呐。哎妈，你踩这点真大。脚底下菜了。那边还有呢。这个草原还有。看我妈搁这摘的可有劲儿了。那你看着就捡呗。你都根儿都摘了吗？没有啊，揪根儿了。我那没揪，那你回家那根儿不也得摘吗？不用啊，就抖着抖着就完事儿了。是啊，嗯，来，妈眼神靠使了。看黄的还能吃，要黑的就看不着了。这算是大的了，这样。妈，你采灰蘑了吗？采了。我不要了，给你这小灰蘑。蘑菇上那吃，给那给那给，你看这蘑菇多好啊！我没采，好碎。这小黄呢？快捡成那样一斤。嗯呐，看、啊、这块还不少呢。今天我也拿个手机包，也穿靴子了，大家就不用惦记了。哎呀，这个小边的蘑菇多好，看这块这几个。回家再摘吧，咋的上面这草叶子都沾不少。这就是好蘑菇了。看这块，这几个还挺大的。这块有水分，看根儿还深。就这树根底下，哎呀，够不着啊！我们村林子东头走过来的，走着这个林子头了。看那边也是林子，但是我们不去了，现在就在这个林子里采点得了。李秀慧和我妈他们在一边呢，在我后边呢。林子不大，离地也都不远，采了小半头了，再找点。今天这个林子里头，就我们上两天采那小灰蘑，特别少也有，但是我们没采，就可这一样找呢。哪儿呢你？啊，那片没有，这边到头了，往这边走吧。李秀慧搁身后那儿呢。这林子吧，就摸一咕噜。有的林子还挺好走，你这灰蘑没少采呀？我现在灰蘑就采着了。我没采，我这里就是埋汰呀，刮的都是树枝子。哎，你这点挺整装啊？嗯，挺整装。咱们干这玩意儿，像你整的，哎呦，我草木浪林的。你这又想往信我了，你可真逗。我这不是整的埋汰，是树枝子刮掉里的。你看我这根儿都没在里。哎呀妈，这喊我妈，妈，妈你是热了？你衣裳脱下，我给你背着呗。我妈回回采的多呀，不少。不多，那谁呢？我二婶啊，后面呢。你看这桶这是谁的？
原来采一桶了，真是先来的。这小桶蘑菇丁多好，那边的那个姐们还瞅呢。没准够袋回家吧。采多拿不动哈。这蘑菇要是像这么大，这就不小了。我要俩手采吧，也能揪揪根儿。那个手还有时候拿手机录一下。回家再摘吧，先采吧。邻居二婶和我妈一样，你要遛庄稼采蘑菇，有病都得来。别说那么严重，这事儿呢，俩是吧？二婶，咋一说捡庄稼采蘑菇，可来张了，那就那样。这小草棵就细瞅了，这蘑菇敦实。草棵这儿你细找，你喝点水，不太厚哈。嗯。一点一点溜，这俩好像有溜，像内蒙都得有，哪个林子都有。一会儿给我二婶拿点去。哎呀，都这蘑菇丁，这就不是蘑菇了。这草墩子底下更多，这掉草棵了。这个林子这蘑菇小。小也行，供上手就供呗。我妈还挺愿采，我还挺愿摘的呢。咱姑妈总看不着。我妈愿采蘑菇。关键这个蘑菇好丑是不？哎呀妈呀，黑蘑菇看不着啊。看不着。捡了吧，你要看着吧，那一挪烧起来没了，找不着了。二婶摘蘑菇也快。我摘蘑菇可埋了，你摘的。我这咱俩一样，你那蘑菇大，我这里净碎的。只有水啊，二婶。不可啊，不可。我这手我感觉好像划坏了。我现在划扎手。这蘑菇太不出数了嘛，其实咱也没少揪。这蘑菇小吗？嗯呐，这还是这半桶。不出息吗？嗯。你回家摘吧，累腰。腰疼不疼啊？之后呢？那不都是吗？那边。嗯呐，有。这他给后边找的还挺细的呢。你看他那，他细怎么那他怎么？手挺快呀。我采的蘑菇。挺好的是吧？他采的比我大。蘑菇确实挺大。比你的强，不像你整那么稳，让我摘干净，你可以整啥玩意儿？我这才刚真是不知道咋整，两把蘑菇就这么埋汰了。有时候是树叶子刮的，其实我这蘑菇没根儿。这两个多好，我还采这个呢哈。这个是松散。妈，你说这个林子这个蘑菇咋这么少呢？都是松树林。嗯，没有。这没有那种蘑菇。嗯，你找找小龙，看往哪边浇，咱往家溜吧。溜得挺来劲儿呢。我们这还是下午来的，下午咋的？这蘑菇也少。走吧，妈给后边的妈呀！我妈这还不乱往出走呢。我采这些，我妈采多少啊？这我妈还舍不得往出走呢。没那啥，没你们多。不少，你抠的干净，我没抠你弄干净。我也得埋汰，我这抠可埋了，我一层一层的。后儿我就干净了，我这小都不少。他还整两个那个大蘑菇呢。乐来哪天下雨再来，晴天没工夫。小龙整这全是大个的，瞅瞅色儿。我整这小的多。我妈整这小的多，钻抠小崽。你妈可能抠了，见豆就牛，我看着。不扭咋整啊？你说的没有，后往哪儿走啊？我妈有耐心玩儿，大的没有了。我们回家，这下午来的咋采的都少，上午人家那帮人溜了一桶了也。哪天再来，这天天林子里都有人溜。没采小灰的，今天也没啥灰的。今天这蘑菇能播了，草叶子多。
这一拨就好摘多了。挑完了，剩下这些就得洗了，靠，这也摘不净了，都摘上了，拿屋去。搁里点精盐。倒水，我就搁烧往里倒。洗蘑菇，这没法整，就得这么搁点盐，好像好下点，那也得这么挑，这么一点一点挑，等一会儿焯完了再挑一下。好，再挑一下。嗯。这就是个慢工夫活儿。焯两锅，打下焯就好了。焯好了，这点蘑菇吃的确实挺不容易。明天顿顿给你焯啊，一个一个往出挑呢。这焯完了挑的。嗯，再投一个吧。嗯。今天给你整俩蘑菇菜呢，一个蘑菇酱，一个炒蘑菇，马上就好。对。人有啥宴的蘑菇酱。那咱还没包饺子呢。现吃现打，打多了不好。再加五块肉。我不转。喝点酱油炒一下，蘑菇捏的得，加盐，打个配面，喝点辣椒，大家伙说不搁味精，咱们就炒出来了。你说像我们多好，想吃蘑菇了上山采了一趟，这就能吃，这顿顿吃都能吃十顿，那一盆子呢，焯完还剩一盆子呢。这蘑菇鲜溜，就是一样，有点太小了，它也长不大呀。你说，大家不少说得长大了再采，一个是长大别人采的，再一个一长大就落圈碎了。这蘑菇它长不大。嗯。今天老碰点儿，我唠嗑没说。最大才这么大。这蘑菇长大就不长大了。嗯。你去有人采。有人搁那山里头。待会儿挑完这个还得腌上呢。我那也没吃着这个。你自个儿吃吧，好咸的。又给你打点蘑菇酱嘛。小龙也是采点灰蘑，说回家就愿吃蘑菇酱，打蘑菇酱。你吃不吃葱吧？不是不要了，他俩吃啥差不多。我们这大葱今天可便宜了，明天去买点儿。不收了。今天种大葱的全赔够呛，两三毛钱一斤。五年去吗？铜的一块五，铜的贵，看多少呢？铜的不贵，金能挣这些吗？嗯。吃完了吧，就泡饭。人常带菜，吃一壶就糊了。要不这小子吧，加还加不起来，挺费劲的。那你一会儿就泡呗。小灰蘑菇一个打酱，一个是搁那啥，搁那饺子馅那里。咱们这小灰蘑菇其实包馅儿也挺好吃。那天你干活没给煎，我妈妈包馅儿挺好吃的。一个蘑菇一个味儿嘛。今天屋里这光也不咋好，我们炒这个菜正经挺好吃呢。视频就先分享到这儿吧。嗯，感谢大家对我们的支持，再见。再见。
明天再整个灯，到时候支屋里，下黑了光就不好。有点发。嗯。这蘑菇给它腌上，多搁点盐吧，省得坏。拌一下。用这玻璃罐给它腌上。这玻璃罐不小呢，腌不满呢。一盆蘑菇腌了这三分之一。瞅着还得两桶蘑菇能把它腌满。给它口着，再搁点盐，这就给它盖上，放在凉快地方就行了。